世界。小狮子看牙医，小狮子牙疼，已经哎呦哎呦疼了很久。今天他来到啄木鸟诊所看病。狮子牙齿疼。啄木鸟医生仔细地检查，啊，原来小狮子蛀牙了。小狮子，昨天你吃了什么呢？吃了很多糖。小狮子在睡觉前吃了很多糖。做梦的时候嘴里都含着糖呢。狮，狮子刷牙吗？我从来不刷牙。日，日子长了一定会蛀牙的。哦，啄木鸟医生帮小狮子补好了蛀牙，并且反复叮嘱小狮子，记住睡觉前一定要刷牙。知，我知道了。再见。小狮子向啄木鸟医生道了谢，高高兴兴地回家了。知，知道刷牙很重要。知，吃完糖后就刷牙。嘿，狮子早晚都坚持。日久天长没蛀牙。